是个男孩。这孩子长得好生俊俏呀，以后就记在我的名下吧。把孩子还给我。妹妹，你相貌丑陋，身份低微，怎么配给侯爷生孩子呀？不过念在你生产不易，就把这个给你吧。都是你勾引侯爷，害得小姐失去了主母之位，还害小姐毁了容，现在还拿着死畜生想夺小姐孩子，你把孩子还给我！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你就这么恨我吗？恨！我最后悔的事就是嫁给你。你居然杀了半川，他是我最亲近的人。我才是。侯爷，我好怕。多谢侯爷想出了这个借腹生子的奇招，圆了我做母亲的梦。借腹生子？什么借腹生子？你给我说清楚！哎呀，侯爷不愿意我说生产之痛，便把你的孩子呀分给我养。侯爷疼我爱我，还把你的嫁妆啊全部都交由我支配。而你呀，不过是侯府的一个累赘。不可能，他说的不是真的。真又如何？假又如何？小姐，你这是怎么了？我这是重生了。小姐，侯爷今日凯旋而归，我们也该去迎接一下。王八蛋！小姐，你等等我！还有你！朱木西，小姐，小姐，怎么吃醋了？从即日起，我将娶她为妻，将你降为妾室。降妾？我家小姐可是帝门之女，豪门贵女，凭什么给这来历不明的女人让位？月儿与我有救命之恩，还是你主子失散多年的嫡己，进侯府做侯府主母位置，理所应当。我如今军功在身，圣上封我为定远侯，你们姐妹二人共侍一夫，传出去也是一段家风。朱木西，我劝你不要不识抬举，或者你求我，我兴许能改变主意。你如今的功勋哪样不是我向皇上求来的？这侯府的一草一木一砖一瓦，也都是用我的嫁妆修起，你充其量就是个赘婿。你就这么看不起我？我凭什么瞧得起你？妹妹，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我与侯爷大婚天下皆知，怎么偏你不长眼的偏往上凑？妹妹，姐姐从小孤苦无依，若非得侯爷垂爱，早就不知身在何处了。妹妹，姐姐无意与你争抢夫君，只求能在这侯府有一个容身之所，还望妹妹成全。这姑娘也是个可怜人，这侯府夫人也太不讲道理了。都是伺候侯爷的，当个贵妾也不比正牌夫人差吧？半川，
能别这就去办。数月前，我为军中护送粮草，淋了一夜的雨。若是你今日能接受一盆东西，那我便让贤为妾，从此再无怨言。妹妹，你说什么，姐姐都答应。说什么都答应，都答应。小姐，哎呀，什么东西啊！哎呀，梦溪，你还活着，那便一切都好。朱月姑娘，我家小姐好像没有原谅你，你怎么就自个儿起来了？红叶，妹妹，你若不肯原谅我，直说便是，哪有这样欺负人的？红叶，你可要为我做主啊！姐姐，你终究没收住这份东西，可我无意让贤为妾，不如签了这份卖身契，入府做个杂役丫鬟吧。朱梦溪竟然如此羞辱她，只不过是叫你为妾而已。能做我的奴婢是他的福气，他现在要做的就是跪下谢恩。侯爷，只要妹妹能消气，就是丫鬟我也做的。月儿，我答应娶你，绝不食言。朱梦溪，今日一定要给你点教训。秦王殿下，梦溪乃是帝师之女，本王和陛下的师妹。谭家言，你是不是疯了？就算她是当朝公主，她进了我侯府就得守我侯府的规矩。朱梦溪，你不守妇道，不敬我这个夫君，一定要给你点教训。你敢？秦王如此护着妹妹，你们两个怕不是有什么私事吧？朗朗乾坤，众目睽睽，王爷莫非真要管我侯府的家事？王爷既封老岳，别为小人脏了手。你征战3年，哪一次不是秦王殿下派兵援助？于公，秦王保家卫国；于私，秦王是你的救命恩人。朱月不过哭几声闹几句，你就发疯忘了本，如此不识好歹忘恩负义的人生，和朱梦溪不要也罢。谭家言，不用你降妻为妾，3日后朱梦溪休夫。什么定远侯，就是个喂不熟的白眼狼，黑小姐为他付出这么多，嘿，过去种种都当我喂了口。半川，今明2日你把全部嫁妆都盘点一遍，大到金银细软，小到一针一线都不能落下。便宜了那个白眼狼。小姐说的是，小姐说的对，半夏一定给你办得妥妥当当，定不会便宜了那贱人。殿下，你我之间无需这些俗礼。师妹，朱月妻女如你，你选，只要你一句话，是让她身败名裂，还是彻底消失，尸骨无存。就算没有朱月，也有王月、李月。谭家言心性凉薄无情，卑鄙无耻。我休了他，从此海阔天空，逍遥自在，没必要为贱人浪费生命。还是师妹想得通透，是我着相了。好，既然师妹心意已决，即便我朝还没有女子休夫的先例，哪怕我这个王爷不当了，也要去求皇上，为你讨得一份休夫旨意。王爷不可。师妹，在我这里，没有任何事情比你一生的平安喜乐更重要，哪怕是我的命。多谢王爷。
小梦溪，即便是长大嫁人，也依然是我的小师妹。你记住，不管你想做什么，哪怕是你把天恩捅个窟窿出来，师兄也一定会帮你。啊，还有这些东西，全部都要搬出去。都给我把东西放下！谁允许你们动侯府家产的？这些东西都是我家小姐的嫁妆，你要是喜欢，要么就付钱，要么就差人去街上买，白吃白用算什么？他朱梦溪是侯府的人，这些东西自然也是侯府的家产。把嫁妆单子给我。小姐说了要修夫，那这单子上的东西自然也是要全部带走来，免得被一些来历不明的女人用，平添晦气。给我继续搬。还有这白玉镯子也是我家小姐的，给我！你做什么？拿给我！给我！死了！就你也佩戴这么好的东西？朱月，侯爷，月儿都被吓到了，月儿不是故意的。半春，半春，死丫头去哪儿了？妹妹，别找了。你来干什么？我来给侯爷送休书啊。半春的东西怎么在你手上？哼，这个镯子真是上好的翡翠呀，妹妹。这么好的东西，你给一个小丫头戴，你还真是花钱大手大脚啊，不会当家。难怪侯爷要休了你。你到底把半春怎么了？她一个丫头以下犯上，我也只是教训一下，没想到啊，吓人就是吓人，那丫头命薄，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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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什么？死了？半春死了？妹妹若是不信，现在出去找一下，兴许还能找到全尸呢。半春，是我害死了你。谭家里，朱玉，我朱梦溪对天发誓，不报此仇，誓不回人。孝子谭家言，金密良人，共缔100年之好，恭敬告知乾坤之上，请求先祖庇佑。祠堂重地，何人闯入？半春枉死，你们居然还有脸办喜事，就不怕天打雷劈吗？妹妹，今日是我和侯爷大喜的日子，你为个丫鬟闹成这样，未免有失体统吧？
半春从小同我一起长大，亲如姐妹，倒是你一个来历不明的私生子，竟敢自称帝师嫡女。路边的野猫野狗血统都比你纯正，那你求我，我兴许还能改变主意。我可以不去。一份没有官印、没有画押的休书，就想赶我下堂？谭家言，出院！有你猪脑子！与其在列祖列宗面前丢人，不如好好想想，想个法子去求皇上。只要皇上的旨意没下来，我就还是这侯府当家主母。哼，你是离不开本侯的。我做梦都想离开。来人，把这个疯婆子给我带下去！哼！侯爷，你在外征战的这3年，侯府的下人都是我的嫁妆养着的。我不发话，你就算叫破喉咙，也不会有人搭理你的。侯爷，从今日起，半春的牌位便奉于你定远侯府祠堂，让他日日受你们香火，日日忏悔。过来，还愣着做什么？你快过来！快，半春下跪磕头！侯爷，侯爷，楚木心，侯爷，只是跪个丫鬟而已，我能跪，只是侯爷不要为此等小事动火伤肝。你找死！侯爷大喜。怎么不请本王呢？定远侯谭家言，你藐视律法，罔顾人伦，祠堂之上试图杀妻，你可认罪？哼哼，王爷到底是关心我的家事，还是想设局陷害我？莫非还要诓我个杀妻之罪？设局？谭家言，你停妻再娶，我为半春申冤。秦王殿下恰好路过。是啊，恰巧看见定远侯好大的威风，竟敢当着祖宗的面杀妻。哼！王爷怕不是误会了，我只是跟我的夫人玩一场夫妻之间的游戏，这里并没有什么人要杀妻。倒是王爷每次不请自来，是不是有点太不把我这个定远侯放在眼里了？哼哼，我说错了，莫非王爷惦记臣妻吗？休得胡！谭家言，快闭上你的狗嘴！我今天是来给半春讨公道的，公道我才讨了一半。妹妹，事情都是因我而起，半春姑娘也是因我而死，我愿为她祈福，祈求她有一个好的来世。求你，大人不计小人过，我给你磕头谢罪。这人命关天的事儿，可不是磕个头就能过去的。臣女朱梦溪参见陛下，婢女半春含冤而死，夫君定远侯停妻再娶，臣女有冤，臣女惶恐，
求陛下做主。请皇兄为师妹做主。臣谭家言，参见陛下。周梦溪，你10万火急让秦王带朕回江南，所为何事？回陛下，若非心中冤屈难平，臣女实在是不敢叨扰陛下。臣女成亲独守空房3年，本想盼着夫君归来和和美美，只是怎料他觅得新欢，还要将臣女为妾室，半春也因此遇害。所以你就砸了侯府祠堂。半春尸骨未寒，侯府张灯结彩，臣女在京无所依靠，只能出此下策，求陛下做主，为枉死的半春做主。陛下，朱月姑娘于臣有救命之恩，与臣也相爱有加，更何况她还是朱梦溪失散多年的嫡妾，今朝回京，为人正是理所应当。朱梦溪又是京中贵妇，让位嫡姐，也不失为一段佳话。陛下，半春姑娘意外丧命，民女愿为其日日烧香祈福，期盼来世。只是逝者已逝，民女与侯爷两情相悦，孤苦半生，只求一人相伴终老，请陛下成全。皇帝，这让朕很难办啊。皇兄，你委屈委屈。令远侯有军功在身，又是家事，朕本不该插手。皇兄，陛下，臣女今日来，并非让休守长命，只是求侯府上下为半春代丧3月，禁于饮食，如此要求不为过。确实不过分。蠢货，妄想利用代丧延迟我和月儿的婚事，可惜我早有准备。臣无异议，不过没有意义就好。至于朱月，妹妹有何吩咐？知道是吩咐就好，那我就赏你入府做妾。月儿不可为妾。啊？为何？她是帝师嫡女，怎可为妾？我也是帝师嫡女，怎么你就愿意叫我为妾了？侯爷，毕竟是妹妹先入府的，我们做平妻也好。你到底是谁？我今天不拆穿你，我要是你，闭起嘴巴做人。皇兄，劳烦您开金口。好了好了，就按朱梦溪所言去办。朱月入府做妾，全府上下守孝期间不宜操办，别啰嗦了。可是，够了，丁远侯，多上上心在国家大事上，后院的事情让后院去解决。是。半春自幼跟着我，原以为可以给他最好的生活，却不料大风大浪也跟我一起受了。人死也不一定是坏事。多谢秦王殿下。你要谢谢我，远不及你一笑一笑来的值得。
亲王殿下，夜已深了，这里是侯府，你留在这里总归不太合适。是啊，你现在还是侯府的夫人。我知道，你千里迢迢寻皇上替我修夫，我如今却变了卦，你心中不悦，我也知道你的心意。只是，如今我早已嫁作人妇，再也不是帝师家的那个小女儿了。梦溪，你百里佳姬让我喊回皇上，大闹祠堂闹得人尽皆知，为的就是这3个月的丧妻吗？会不会有点太高拿轻放了？还是说，你对谭佳莹有感情，放不下？我若对他还有感情，早就心甘情愿为妾了。那你为何？修夫离府只得一时痛快，时间一长，谁还记得我的冤屈？只有留在侯府，日日和他们相见，才能叫他们不得安宁，才能报我前世杀生夺子之仇。好，既然你已经想好，那就放心大胆的去做，凡事有我都对，只要你过得开心自在就好。做什么都可以。当然。王爷，你看看我这身还行吗？王爷，您都够俊俏了，我觉得没什么挑的，只怕待会儿梦溪小姐看到会被迷晕的。谁问你是？王爷，我说吧，迷晕梦溪小姐不在话下。闭嘴！秦王殿下，想来上次练剑已经是5年前了，近来疏于练习，只能叨扰您这位师傅了。果然许久未练习了，剑都拿不稳。这些年来也没人督促我，确实疏忽练习了。跟我走。这便是万无一失的防身术。你若不在呢，我该如何自保？我一直会在。我是做了妾，可也容不得你们糟践，成天送这些残羹剩饭给谁吃？还有这些衣服是给人穿的吗？姨娘，奴婢每日送来的瓜果点心都是最新最好的，不敢一丝怠慢。还有这衣服都是上好的蜀锦料子。你还敢顶嘴？这是怎么了？侯爷，没怎么，妾身心里不痛快，都是妾身没本事，只能悄无声息的进来，没钱没权没嫁妆，还住在这荒院子里，改明儿死了都没人知道。这是什么话呀？帝师如今不在京都，不然嫁妆该给你置办。你与梦溪同为帝师嫡女，
嫁妆分给你一半。侯爷，那婚事呢？线下丧期未过，不能操办，那就办赏菊宴。到时我宴请全城权贵，让他们知道谁才是我心中最重要的。都听侯爷吩咐。秦王就教你这些。我就知道这样不行。抱歉，侯爷，这么晚前来有什么事吗？今日祠堂一事，本侯大人不计小人过，冷落了你，我想着补偿一二。做了亏心事才怕鬼敲门。侯爷这么晚前来，是想给朱月讨点好处吧？月儿是你亲姐，如今住在那个破院子，又没有嫁妆傍身，她同为帝师嫡女，嫁妆理应分她一半。我想，这样你应该不会有意见吧？总是嫡姐长嫡姐短，这到底是不是亲姐姐啊？我可不认。本侯带回来的还能有假？不管他是谁，本侯此次回京也想昭告京城，要不你出钱办个赏菊宴，一是为了庆祝本侯凯旋归来，二是为了补偿一下月儿，这样也显得你侯府主母大气有格局。赏菊宴侯爷有钱就办，我不管。至于嫁妆嘛，分就是了。你有如此觉悟，让月儿做妾一事，本侯就不再和你计较。侯爷学笑了。宋管家，夫人，这是什么？这是夫人入府这3年修缮侯府补贴开销的账本，一共1500两。朱木熙，你这是什么意思？分嫁妆可以，先把账还了，不然朱爷一根针都别想拿走。朱木熙，这是什么话？你嫁进我们侯府就是我的人，这修缮侯府都是分内事，是你应该做的，还是不还？谭家言，你真不要脸！你笑什么？吃里扒外的东西，记这些莫须有的账，我看你就是欠管教。宋管家是我的人，你动一下试试。月儿是你亲姐姐，不过是要分你点嫁妆给她，怎么就说不通呢？你们是亲姐妹，你对她好，她以后还能亏待你不成？谭家言，谁给你的脸，朝我伸手要钱？朱木熙，你别不识好歹，明日我便请姑伯前来，让他们看看你这副小鸡鸡肠的嘴脸。到时我要身败名裂。我倒要看看是谁身败名裂。侯爷，回去吧。宋管家，送客。侯爷请。朱墨熙，你给我等着。夫人，我有一事不明，老爷和夫人一向恩爱，也只有你一个女儿，那朱月姑娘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我从未听说过我爹在外有私生子，这个中原因也只有谭家言知道。宋管家，你帮我将这封信交给秦王殿下。我想朱月的事也只有秦王殿下能解决。是夫人。这一世，我绝不会让你再枉死。侯爷，定远侯府的人差人送信来了。拿进来。是。
之前安排的事情办得怎么样？您说朱月的身世已经调查清楚了。王爷，您是替梦溪小姐调查的吗？哦，王爷，王爷还真是未卜先知。按照之前吩咐的去办，不得有半点闪失。是。二伯请。这朱梦溪也太不像话了！哎呀，胳膊肘往外拐，拉着外人欺辱夫君嫡姐，她当自己是个什么东西啊？当朝公主吗？我当初就说不能让这丫头入府，看吧，一点破事就告到御前，搞得全城皆知，这还怎么让我侄儿当朝为官啊？二伯、小姑，妹妹啊，是娇生惯养惯了，等以后入了府调教一番就是了。她连嫁妆都不愿意分给你，你还想着她说话？依我看，像这种刁蛮任性的悍妇就应该欠打。侄儿，你听我的，你把她绑起来打一顿，你看她以后还敢不敢跟你拍板？是谁要打我呀？我当是谁呢？小姑在夫家不是一向百依百顺、贤良淑德吗？怎么到了侄儿这就耀武扬威了？你这丫头怎么跟长辈说话呢？当初要不是你死缠烂打，对我们家言不嫁，今日你能当上侯府夫人，不知感恩，不懂谦卑，我呸！当年侯府什么光景你们都清楚，要不是谭家言花言巧语一颗真心哄我入府，我也不至于下嫁你们侯府。还有，我叫你一声小姑，是看在侯爷的面子上，你别不识好歹。之前你爹在京城，我不跟你计较，但如今京城已无人是你的靠山，今日我就好好教教你怎么说话。谁说京城再无我的靠山？谁说我在京中没有靠山？秦王怎么会来？你怎么不提前跟小姑说呀？秦王一向闲散，就喜欢干涉我们的家事。陛下心疼我还乡，怕我在京中无依无靠，便请秦王以义兄名义护我在侧，怕的就是有人不识好歹，冒犯了我。本王只是为了完成皇兄的嘱托，你们该议事议事，不用管我，就当本王是个摆件。朱梦溪，你身为侯府主母，照拂妾室是你的本分，更何况这还是你的嫡姐，要你出点嫁妆，怎么跟要你的命一样？只要谭家言将欠我的1500两还了，朱月要钱我再无二话。一家人的说什么欠不欠的？再说了，说是花在侯府的钱，哪样不是花在你自己身上？整个侯府就属你的瑞香院最为气派，自己修缮院子跟我们要钱，你安的什么心呢？就是，你那嫁妆放在那儿是能吃啊还是能睡啊？生不带来死不带走的东西分出来点儿，怎么了？二伯真是不当家不知柴米油盐贵啊！侯府这3年吃的用的哪样不是我用嫁妆买来的？要不你把这3年吃的全都吐出来。还有这茶也不许喝了。一杯破茶值几个钱啊？真是的。说到钱，宋管家，谭家言西征这3年，你们一个个没少找我借钱，现在还对我吆五喝六，真是不识好歹。你当初可没说要还什么钱啊？欠钱还债，天经地义。朱木溪，过分了啊！你跟我要钱的时候就不过分了。谭家言，你的心长得也太歪了。侯爷，女人们吵架，男人就不要插嘴。
胆子不小啊，当着我的面就要销毁证据。庆康3年6月，今欠朱梦溪30两银票，半年后归还，签字画押都在上面。你还敢狡辩？这不是我画的呀，我不知道。是真是假，官府一验便知。宋管家，送去官府。是。等一下。啊？妹妹，二伯和小姑都是生活艰难才找你借钱的，你这么做不是把他们往火坑里推吗？姐姐当真是贤惠，要不这钱你替他们还吧。都是一家人，这样从妹妹分我的嫁妆里扣。妹妹这么多钱，想必嫁妆也不少吧？哎呀，月儿，你太懂事了。家言能娶到月儿这样的姑娘，那才是三生有幸呢。合着这府里这么大，就坑我一个人。用我的钱还我的债，你可真会打算。姐姐这个发簪好美。楚木溪，你做什么？朱月，一个有夫之妇，是谁让你在这以正妻的身份说话？诓骗侯爷，伪造身份。侯爷，妹妹，就算你再不喜欢我，也不能污蔑我呀！我真的只有侯爷一人，千真万确。只有一人？姐姐你冒充久了，自己都信了吧？谭家言、朱月，你们这对狗男女，可还认得我？你是何人？侯爷，还真是贵人多忘事啊！1年前，看上了来入营探望我的妻子朱月，勾搭成奸。你为了让他对你死心塌地，你怕我反复纠缠。是你将我刻意编入先锋死营，是你将我重伤未死时提前上报我的名字，摊薄我的抚恤金。呸！侯爷，你用我的卖命钱养这么个贱妇，真是丧尽天良！你胡说，我根本不认识你。哼！这刻有朱月2字的肚刀，便是铁证。哼！我日夜揣着他，并非是想你，而是恨你。就算我认识你，那你也不该污蔑侯爷啊！侯爷在军中清正功名，根本就不会自降身份贪污你那点抚恤。可若是不止我一人呢？住口！你仅仅凭一张嘴，就想污蔑本侯？本侯没有这样的兵。谭家言，我看你是敌国奸细才对。谭家言，你竟敢当众杀人灭口！灭口？本侯杀的是污蔑朝廷命官、惊吓本侯爱妾的敌国奸细，有何不可？不许走！你们欠我的钱还没还呢。这是个姑奶奶呀！我们先把这些当给你，改日我们再来说。精彩！一杯茶水的时间，又是欠债又是杀人。丁远豪，你以后走夜路的时候小心一点，别撞到鬼。这次是王五，下次可就不知道是谁。我们走吧，本王乏了。
这个蠢货，本侯的脸面都给丢尽了。侯爷息怒啊，月儿是冤枉的。朱梦溪，一定是那个朱梦溪构陷于我，侯爷明察呀。构陷你？今天那么多双眼睛都在看着，难道那个奸夫是他塞给你的？侯爷，你要相信我，月儿身心都是你的，怎么可能看上别人呢？兴许就像你的母亲一样，本性难改。侯爷，我早就说过了，之前那个男人是妹妹找来重伤我身份的。我爹是当朝帝师，身份做不得假。从今儿起就好好反省，不必再说这会冷梗了。我父亲最是疼爱我，如果他知道今日我在你这儿受此奇耻大辱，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我当初还真是过于心强，为何会觉得这种货色比梦溪好？侯爷啊，月儿心里真的只有您呀。只要您疼我、信我，月儿定会好生伺候。哇，家人你好厉害，找到这么好玩的地方。梦溪，明日我就打算向你父亲去提亲，我们成为一生一世一双人，你可愿意？今夕是何夕？我居然会怀念起谭家莹说过的鬼话。回忆总是美好的，当日你也一定想不到谭家妍会为了别的女人和你闹成这样。现在醒悟也不晚。死过一次的人了，不自救，难道等着仇人来杀我吗？只可怜我那襁褓里的孩子，也不知道他过得怎么样。木儿跟着帝师，想来应该不必担心。那就好。靖康6年，自尽而亡。没想到你也重生了，怪不得那日你会出现在侯府门外，怪不得你会提前查朱月的身世。原来重生回来并不是我孤身一人。就算我不是重生，只要你需要，我也会帮你。你怎么会重生呢？我记得前世你受陛下旨意入蜀，可曾遭遇什么不测？没有，蜀中之行非常顺利，只是在回来的路上得知了你的死讯。今日是府中妾室出殡的日子，秦王这是做什么？我问你，朱梦溪是怎么死的？她产下怪胎，羞愧自尽，这件事情满大街的人都在说。秦王这么大阵仗啊，怎么是觉得我们侯府上下说谎吗？你所言真假，我自会查清。但是他的死和你脱不了干系。哦，有无关系也是要靠证据。秦王若是还不走的话，我可就要禀告圣上，告你一个诬陷忠臣的罪名。那你一定要记得，托梦的时候不要吓到陛下。事后我将真相禀明皇兄，把孩子交给帝师，然后等再醒来，就在这儿。陛下没有怪你先斩后奏吗？多谢你帮我善后，明明尘埃落定，又来陪我走这一遭。
你不必太自责。如果重生能帮你脱离苦海的话，我心甘情愿。我现在是侯府夫人，有些话说了，你我怕是都没有好下场。我知道。还记得10岁那年，你掉进荷花池，救上来，哭了好一阵子。那个时候我就答应我要保护你，这句话永远作数。这可是你说的。当然。拉钩。你放心，这是最后一次，我再也不会因为谭家言说过的鬼话难过了。该报的仇我一定会报。这一世，我一定活得精彩。时势转世，记忆是最后一次。年轻人，还不放弃吗？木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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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醒醒啊，木西，木西！她为保自己侯府夫人之位，被丈夫杀害。你想救她吗？是什么人？你不管我是谁，我有一法赐你10次重生，拯救他免于枉死。但是10次之后，无论成功与否，你都将魂飞魄散。我愿意。承恩，木西，木西，若要救他，这是你最后一次机会。这一世，绝不会再让他枉死。切切上好的阴山云雾茶嘞。是。这再好的茶，也比不过姐姐半分。几日不见，姐姐倒不似从前那般温婉和顺了。你讥讽我也没用，侯爷心里没你，费尽心机的揭穿我的身世，到现在还不是竹篮打水一场空。慧兰阁侯爷出钱修了赏菊宴，虽然不能大操大办，但侯爷为了我，也是宴请了京中名流，是要将我昭告天下。哪像你呀，空有一个侯爷夫人的名头，又有什么用？我还有10里红妆，我就奇了怪了，侯爷给了你那么多赏赐恩惠，怎么不见你拿来做傍身的钱？我有侯爷的宠爱就够了，要那些冷冰冰的银钱有什么用？我才不稀罕。你高兴就好。怎么沏的茶？要烫死我！有气别冲着下人撒，靠着自己一股扬眉吐气才是真本事。妹妹，你要是真通透啊，就应该知道侯爷的宠爱能抵万金。我要是你呀，早就自行下堂了，在这里丢什么脸？从我进侯府那一刻起就没丢过脸。你要是看我不顺眼，大可去请侯爷休了我。我倒要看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朱木西，你给我等着！哼！去给我备一身赏菊烟的衣服，
夫人要去。初姨娘都亲自来请了，能不去吗？一会儿给大人斟满啊！李大人、李夫人来了，恭喜啊！恭喜夫人，快请坐。侯爷，各位大人共饮一杯。好。他果然来了。夫人，请用茶。站住！夫人。夏荷前世就是朱月的心腹，这杯茶怕是有问题。夫人，这杯是给张大人的。那你给张大人换一杯就是了。怎么，我的这杯下毒了？奴婢不敢。诸位大人，吃好喝好啊！你们先喝，本王还有些家事要处理。2杯茶水都有毒。梦溪，梦溪，梦溪，你在哪里？我在这儿。程安，我在这儿。梦溪，你现在感觉怎么样？程安，要你。梦溪。夫人，药效差不多了。程安，我好热，你再坚持一下。这想必下雨就有人要来捉奸，让梦溪离开。再不离开，可就把持不住了。这一世李承安，我就要看看你们是不是要走出这一步。李承安，你确定要在侯府与我的夫人共处一室吗？你是不是太无耻了？本王还想问你呢，本王的师妹为何会中毒？哼，既然中毒，那就不劳烦秦王殿下了，本侯来为夫人解毒。你敢碰她，你试试！试试就试试。啊！别碰她！梦溪，你冷静点。难道秦王殿下是要夺臣妻吗？是。我告诉你，不管你出于何种目的，如果你还爱着他，哪怕一点点，都不应该让他如此不堪。
出现在朱月面前。去朱月的房间，看看有没有解药盘。诸位大人，我家侯府有一幅名动京城的百花图，请诸位大人一起去观赏吧。好啊，好啊，好啊，请，这边来，走了。朱梦溪，你就等着吧，待会推开门看见你发春的样子，一定让你京城贵女的名声扫地。各位大人，请随我来。来，去看一下。一起走啊。诸位大人稍等，我这就给大家看百花图。好啊，好啊，好啊。快来！不是，侯爷，你们三个怎么？两男一女，什么情况？乱染房生香，能做什么？来，你看看。素闻秦王殿下惦记侯府夫人，现如今都如此正大光明了。那这定远侯也真够窝囊，是啊，你都丢尽了。都走，不许在这里，不许看，都走。侯爷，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蠢货，是你给朱墨西下的药。侯爷，我没有给他下药，我要给他下，我也不会下迷气散，我要下就下。要下就下人，鹤顶服是吧？好让朱梦溪一命呜呼，这样就没有任何人知道你的身份，对吗？帝师的不对，应该是帝师府上通晓帝师生活习性，小丫鬟。你不是喜欢看热闹吗？那就好好看这热闹，好好看看定远侯是怎么被你这个小丫鬟诓得降妻为妾，滥杀无辜。上次当堂死的王武就是你男人，你幼年在帝师西府服侍过我的父亲，知道他的吃穿用度。毕竟我自幼跟着母亲在京城生活。侯爷，你要相信我呀，不是这样的。这是我差人去西府取回来的卖身契，你当年让王武给你赎身，后来又遇上了谭家言，就抛弃了王武。如今知道我拿到了这封卖身契，就想谋害我。你那2杯茶都下了药，一杯是毒药，一杯是春药。朱月，你好狠的心呐！你血口喷人！哼，真的一点都不把本王放在眼里。整个侯府被你搞乌烟瘴气，我看定远侯这西征将军也当不了。朱梦溪，一定是你贡献于我，你恨我，你从一开始就恨我。1次2次是巧合，4次巧合就不是巧合。侯爷在外征战多年，连这点识人的本事都没有吗？我劝你给我解释清楚，这桩桩件件都给我解释清楚。若他所言是真，这个侯府容不得你。侯爷，不是这样的，你相信我，不是这样的，侯爷，你爱若珍宝，甚至不惜将我休掉的女人，如今只是个身份污脏、来历不明的野种。朱梦溪，你不得好死！我要杀了你！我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既然他做得了初一，也别怪我做15。你们都给本侯听好了，从今儿起，朱月夺去一切名分，贬为最低等的粗使婢女，留在府里扫洒庭院，伺候众人以儆效尤。朱墨西，朱墨西，定远侯，你想干什么？哼，我想干什么，
秦王殿下，我不过是处理一个害得本侯名声扫地的毒妇而已。就算你是亲王，也无权干涉本侯管教自家女人吧？你知不知道你在跟谁说话？那么，侯爷想怎么教训我呢？我杀了你！是你毁了月儿，毁了我的名声，毁了侯府。你生是我谭家的人，死是我谭家的鬼。侯爷，侯爷，宫里的公公来了，说是传陛下口谕。你们是想骗我就范？丁元豪，就算再多一秒，即便没有皇上的口谕，本王一定杀了你！好啊，秦王殿下，你们是不是早就在一起苟且过了？真是不要脸的狗男女，还设计陷害我！我现在就杀了你们！定远侯爷，好大的火气，不仅要杀妻，还想谋害亲王。定远侯爷，好大的火气，不仅要杀妻，还想谋害亲王。公公，你误会了，分明是这毒妇存心陷害本侯。咱家眼睛没瞎，侯爷有什么话您留着跟陛下解释吧。夫人，秦王殿下，陛下口谕，召您即可进宫一趟。臣女领旨，谢陛下隆恩。只是，臣女这般模样，恐污了皇上圣目。夫人受委屈了，陛下正是听闻这些风言风语，才特命咱家请夫人回去问话。夫人放心，陛下圣明自有公断。公公，公公，本侯。侯爷，您还是想想待会如何向陛下禀报吧。陛下的脾气您是知道的，咱家先带夫人回宫了。哼。抬起头来，这伤是陈家言所为。回陛下，是臣女言语不当，激怒了侯爷。侯爷他只是一时气愤，便可对发妻下如此毒手。朕看他是军功傍身，越发不知分寸了。长安，你当时也在场。回皇兄，臣弟恰好路过，听闻府内喧哗，便前去查看。正见定远侯欲对朱夫人行凶，若非宫中内侍及时赶到，恐怕后果不堪设想。岂有此理！传朕旨意，定远侯谭家言治家不严，言行无状，即日起禁足侯府私货，无诏不得出府。其麾下西郊大营事务，暂由秦王李承安代为管辖。诺。谢陛下隆恩。侯爷经营西郊大营多年，他毕竟军功在身，怕是……功是功，过是过，西郊大营又如何？这天下都是朕的天下，此事不必在意。你受惊了，回去好生休养，朕会派太医前去为你诊治。谢陛下。侯爷，惠兰阁那边朱越那个贱婢一直吵嚷着要见你，说你若是不去见他，他便将边关那些事想办法递出去。他敢威胁我？他如今光脚不怕穿鞋的，怕是真能做出这事。事已至此，就让他闭嘴，永远闭嘴。
月儿，受委屈了。侯爷，你终于来了。你来是想看我落魄，还是想起来要送我上路了？胡说八道！你我之间岂是这般薄情？哼！今日之事实属无奈，为了侯府名誉，不得不暂时委屈你。哼！你放心，等避过这段时间的风头，我就扶你回姨娘的位置。哼！侯爷，这里没有外人。你带来的是毒药吧？知道了。原本不知道，可你这个时辰来，又这般做派，我再蠢也该明白了。你是怕我活着，有一天会抖露出你的事情吧？比如真相，比如敌国。今日果然留不得你。谭家言，你以为你做的事情没有人知道吗？你做的坏事，天知地知，你知我知。还有，你以为秦王和朱梦溪他们知不知？谭家言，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朱梦溪，我没死。你当然没死，我怎么会让你这么轻易就死了呢？是你一定换了毒药。侯爷的手段简单粗暴，也好，省了我不少事。现在，你觉得我救你是为了什么？为什么不让我死？我死不是更如你意吗？死？那太便宜你了，也太便宜谭家言了。你活着对我才有用。指证，你到现在还不明白吗？你活着就是对他最大的指控。你方才喝的毒药来自他。你猜，若陛下知道他才思过第一天就急不可耐的毒杀旧爱灭口，会怎么想？如果你愿意说点我更感兴趣的，或许我能给你一条活路，比如让你亲眼看着谭家言身败名裂，死无葬身之地。好，我说，我全都告诉你。朱梦溪，你记住你说的话，我要看着他死。说吧。你以为他西征大捷的军功是怎么来的？是他通敌卖国换来的。那些军功，那些荣耀，全都是他踩着将士的尸骨和朝廷的银钱堆来的。他就是一个道貌岸然的卖国贼。他以为把我困在后宅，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我早就偷看过了。只是我还期盼，以为他对我还有几分真情。
杀了他！朱木西，你一定要杀了他！他那些救部名单，我全部藏在祠堂里，在祠堂里。很好，你暂且好好活着吧。此事非同小可。我要回侯府一趟。不可。我必须去。承安，这是最关键的证据，足以定他死罪。如今他被禁足，兵权被夺，正是防备最松懈，也是最为疯狂的时候。这是最好的机会。不行，正是因为这样，他才更危险。若你现在独自回侯府，无异于是羊入虎口。要去，也是我陪你去。你不能去，你刚刚接管西郊大营，多少双眼睛盯着你。谭家言正愁抓不到你的把柄，我绝不能让你冒这个险。可是，你的安危，我的安危我自有分寸。朱月已死，我借口回府，送朱月牌位进祠堂，名正言顺。我会带上几个可靠的侍卫，在祠堂外等候。承安，我等这一刻太久了，为我自己，为半春，也为那些枉死的将士，我不得不去。即使铤而走险，我也要试一试。不行，相信我，我会小心。为了你，我也一定会平安回来。好，不行，你若是有事，我定让整个侯府陪葬。你放心，有我回来。好。我当是谁呢？原来是秦王府的红人。怎么，是秦王殿下派你来窥探我这阶下囚，还是这侯府有什么值钱的嫁妆没搬干净？侯爷，您说笑了，我毕竟挂着侯府主母的虚名，过来处理一些家务事。哼，家务事？这侯府还有什么家务事需要劳动你大家？我听闻朱月死讯，难免悲痛。朱月其行虽恶，但终究曾入侯府门墙。人死债消，我念在姐妹一场，特来准其牌位，暂入侯府祠堂，想一炷香火，全了这段孽缘，也免得外人议论侯爷太过薄情。嘿嘿，薄情。朱莫西，你少在这讲自卑。若不是因为你步步紧逼，他会何至于此？如今他死了，你倒跑来充好人。侯爷息怒，名义上我还是侯府主母，这点小事还是做得了主的。您是不是怕朱月在天有灵，说出些什么不利于你的事儿？朱莫西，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找死！侯爷，我做这件事合乎礼法，做完便走。您伤了我事小，惹得皇上不高兴，罪名可就大了，就不是禁足这么简单了。好，好一个牙尖嘴利的侯府主母！你要尽你这主母的本分可以，但别给我没请够。祠堂重地，若惊扰了祖先英灵，后果自负。管家，侯爷，带他去上香，上完香立刻让他滚。是。
请。姐姐，妹妹来送你了。望你早登极乐，来世莫再行差踏错。半春。朱月那个性子，他最恨的人是我，最嫉妒的人也是我。他会不会故意藏在我最在意的东西附近？终于我绝对想不到，也绝不会去碰。半春，姐姐要冒犯你了。若你在天有灵，就助我一臂之力。终于能为你付出了。夫人，这么快就祭奠完了？人死当面，一炷香尽心意便足矣。难道侯爷还想让我在这冷冰冰的祠堂里陪他过夜不成？我先告辞了。等等，侯爷这是何意啊？我要回去了。回去？回哪儿？秦王府啊！朱梦溪，你好不要脸！你今日来的蹊跷，走得匆忙。口口声声说是来给月儿安置牌位，可我方才似乎看见你动的是半春的牌位。侯爷眼花了，方才我只是见半春牌位蒙尘，想为他擦拭一下而已。毕竟他为主尽忠而死，值得我的珍重对待。牙尖嘴利，朱梦溪，你少跟我兜圈子。我谭家祠堂供奉祖先，每一件器物都贵重无比。我现在怀疑你假借祭奠之名，行偷窃之实，窃取了祠堂内供奉的祖先遗物或御赐之物。无稽之谈。哼，为了你的清白，还有我谭氏一族的声誉，现在我要搜你的身。谭家言，你敢？你疯了吗？这里是祠堂，不与我夫人办该办的事，有何不可？你就
这么不愿意？定允侯，你找死！长青，给我砍了他！有什么事本王担着。命！侯爷不是要搜查妾身吗？就不劳您亲自动手了。看清楚了吗，侯爷？里面可有你要的谭府的传家宝？还是你要让我将这最后一层遮羞布也脱下来，让全天下人看看，你定远侯是怎么羞辱发妻的？还要我继续脱吗？陆熙，不可！所有人把眼睛闭上！我是定远侯，你们想干什么？管你什么话！长青不敢，我敢！哪怕今天这个王爷不当了，我也要把你宰了！朱梦溪是我妻子，来宰啊！闭嘴！谭家言，你做的桩桩件件，哪一件是丈夫对妻子做的事情？畜生！对，分明就是畜生。承恩，我们走。走的，我拿走。朱梦溪，只要你一日还是我的妻子，你就不能和别的男人勾勾搭搭。丈夫，谭家言，你扪心自问，你带朱月回府，逼我为妾，杀我婢女，现在竟然想当众辱我。至于我和秦王，我和秦王殿下清清白白。朱梦溪，承安，立刻回王府，快！好，我们现在就回去。今天是我的问题疏忽了，让你受惊了。那名册没拿到也没关系，不必冒险再进去了。回头我让安慰。我拿到了，或者说我拿到了里面的东西。你拿到了？可是你刚才……在这里，名册里的所有名字、日期、款项、标注，我一个字一个字、一页一页的全部都记下来了。时间来不及了，只能出此下策。我们必须快点回王府，把它默写下来。现在就回去，快走！终于写好了，应该一字不差。家衍这个混蛋，竟然伪造了这么多牺牲者的名单，来贪污我朝的抚恤金。承恩，接下来我们怎么办？这只是我记下的内容。无妨，有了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证据，我们就不再是无头苍蝇。谭家衍能灭一两个人的口，他灭不了所有人的口。现在只需要再找到几个证人，形成证据链，由不得他不承认。对，
只要有人肯开口，我们就不愁找不到证据。王副将、张校尉这几个人，都是我们最有力的证据。我已经安排人去接触了，这些人对谭家言积怨已深，只缺一个契机和足够的底气。务必快且隐秘。谭家言虽被禁足，爪牙犹在。放心，你连日劳累，歇息片刻。此事急不得一时。梦溪，这事我定要护你周全喜乐。午睡了多久？啊，没多久，你且回去休息。我现在要入宫一趟。此刻入宫？啊，我觉得有些事情该让皇兄心里有数了。承安深夜入宫，所为何事啊？可是为诸事之事？臣弟确因此事而来，但并非全因此人。臣弟近日在翻阅西楚旧案，发现几处令人不安的疑点。讲。当年峡谷一役，谭家营上报的歼敌数量与战后清算敌军缴获兵器数量相差甚远，而且在大战前后，有几笔来历不明的巨款通过地下钱庄流入到与谭家言关系密切的几位商人手中。你的意思是？臣弟不敢妄断，只是这些疑点叠加，外加最近谭家言近日行事过于癫狂，恐怕当年西征大捷之功并非想象的那般光鲜。此事还有何人知晓？目前仅臣弟与几名绝对可靠的心腹在暗中查证，明日可叫上谭家言上朝当庭对质，打他个措手不及。朕知道了，此事关系重大，未有铁证前切勿声张。你继续查。臣弟遵旨。去吧。谭家言，你若真负朕之所托，朕绝不轻饶。今日召诸位爱卿前来，是为证实一些西征旧事的疑点。秦王将所查之事据实奏来。陛下，臣近日在复核西征军报及粮饷档案时，发现一些难以解释之处。其一，康定3年秋，峡谷之战上报的斩首数与兵部检验收录的敌军首级数相差1300级。陛下，战时混乱，数目稍有差池也是常情。若只是首级数有误，或可解释。然同年冬，在军中发放抚恤名单上有73名因该战阵亡的士卒，其家属却联名上告，称其未收到分文抚恤，且事后有人曾在陵省见过其中几人。陛下，阵亡将士名单岂容儿戏？定是有人冒领抚恤不成，反咬一口，或是秦王殿下被小人蒙蔽。其二，臣还查当年负责督运这批抚恤营的押运官名叫赵德海，任务完成回京复命后不到半月，便因酒后失足坠河而亡，其家眷也在数月之内陆续离京，不知所踪。秦王殿下此言何意？难道是怀疑是臣杀了那押运官不成？陛下，秦王殿下此言分明是在含沙射影，故意诬陷于臣。
侯爷稍安勿躁，本王并非说的是侯爷所为，只是臣觉得此事蹊跷，故向陛下禀报。此外，够了，长安，你所言之事确有一点。谭家言，你也无需激动，清则自清。陛下明鉴，臣一片忠心，天地可表。西征浴血奋战，多少将士马革裹尸，如今却因为一些莫须有的陈年旧事和刁民诬告被如此质疑，臣寒心。陛下，帝师之女朱氏梦溪殿外求见，言有关西征抚恤一案有重大冤情上奏，涉及阵亡将士英灵与朝廷纲纪，人证物证俱在，恳请陛下容禀。宣。臣女朱梦溪冒死进谏，臣女手中乃部分被贪墨抚恤之将士名单及其家属联名血书，另有人证为凭，求陛下以正国法。陛下，谭家言西征3年，贪墨何止万斤，他将部分活着的将士列为死魂，吞没他们的抚恤。不是的，你闭嘴！他将重伤同袍弃之荒野，只为省下汤药钱。峡谷之战，他谎报战功，桩桩件件，数日罄竹难书。陛下，诸位大人，需要听这个奸夫胡言。他分明是恨我入骨，这些所谓的血书证词，皆是他与秦王联手伪造，故意诬陷于我。那些名字，说不定找来那些刁民随意按的手印。侯爷，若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您以为您做的天衣无缝，却不知雁过留声。这是什么意思啊？陛下，臣女这里有证据证明，赵德海并非失足落水，亦有账本往来明细的抄录件，陛下一验便知。传。谭家言，以贪墨军饷，戕害士卒，谋杀朝廷命官，如今人证物证俱在，你还有何话可说？陛下，臣冤枉。陛下，按秦王殿下吩咐，押送要紧犯人朱月已带到殿外候旨。侯爷，你没想到我还活着吧？罪妇朱月参见陛下。罪妇自知罪孽深重，万死难辞其咎，今日前来，并非是为自己求饶，而是要揭发定远侯谭家言通敌卖国，叛军枉上之滔天死罪。再胡说八道，做鬼也不会放过你。做鬼？你先想想自己怎么下地狱吧。陛下，他不仅贪墨军粮，通敌卖国，还计算发妻朱梦溪的嫁妆，贪图帝师府的地位不是一日两日了。他早就与我合谋，假借救命之恩带我回京，目的就是扳倒朱梦溪，让我坐上侯府主母之位，好彻底掌控朱家的财产和人脉。他甚至想好了，等时机成熟，就让朱梦溪并供。陛下，休要听他的胡言，他分明是对我怀恨在心，故意排咬于我。排咬？那你书房暗格里与敌国密信的副本都是我捏造的吗？你打算如何杀了朱梦溪，都是我瞎编的吗？要我向各位大人一字一句的背出来吗？当初就应该掐死你，让你和你那个下贱的娘一样。我娘再下贱，也不如你通敌卖国，杀妻灭子，强害忠良残暴。谭家言，你就是一个人面兽心的畜生。够了，都给朕闭嘴！谭家言，你世受皇恩，却不思报效朝廷，所作所为人神共愤，天地不容，数罪并罚，判处斩立决。罪妇朱月虽检举有功，然你先前混淆血脉，构陷敌妹，谋夺家产，
亦属罪大恶极，死罪可免，活罪难逃。即日起，流放3000里至北疆苦寒之地为奴，永世不得回京。陛下，陛下，求您饶了我！陛下，都是谭家言，都是谭家言！陛下，此案已毕，各位爱卿，退下吧。臣女谢陛下，为臣女，为半春，为那些枉死的将士讨回公道。谭家言，怎么，知道我要流放了，来看我笑话？你终其一生不就想留在京城，锦衣玉食，享受万人爱戴？而现在经历种种，你要回到你最痛恨的地方。我替你可悲。我终其一生想要的，并不是留在京城，不是想要锦衣玉食，享受万人爱戴，我全都是为了你，为了证明你会爱我，高看我一眼。朱梦溪，你不会觉得只有你自己带着记忆回来，还有我也折磨了你9世，可你没有一次说过爱我。你说什么？你以为只有秦王陪了你9世，还有我。朱梦溪，你有没有想过，当你父亲把你许嫁给我的时候，你何曾高看过我一眼？你心里何曾有过我的位置？你何曾哪怕就爱过我一天？你爱秦王，你是我的夫人，却爱着别的男人。宗法礼教，天下人悠悠众口，你们堵得住吗？你们永远别想名正言顺的在一起。只要想到这儿，我谭家言就算死也甘愿。谭家言，看在我们夫妻一场，我不希望你死在流放的路上。你我生生世世不复相见。生生世世不复相见，生生世世不复相见。梦溪，现在所有琐事已经解决，没有任何事情能阻挡我。我现在就去向皇兄请旨赐婚，堂堂正正的娶你进门。不，承安，我不能答应你。为什么？你还不明白我的心意啊？还是你依然对谭家言所说的疯话在意？不是因为他，是因为承安，前9世你为了救我，一次次重生，一次次为我而死。你的10世之约是最后1世了吗？
我已经亏欠你太多，已经没有办法偿还了。你的人生本该光明璀璨，不该为我殉葬。我们已经错过9次了，所以这一次仅剩的机会，也是我唯一的机会，不能再错过了。是子，这世间美好的事物不多，小时候的私塾，长大后的京都，冬天的雪景，还有傍晚你向我走来时吹过的风。在这世间上，美好的东西还有很多很多，所以我想我们一起去看，好不好？好啊，我们一起去看。